美国人权组织自由之家发表解决美国校园的跨国镇压报告，指独裁政府使用危险的手段恐吓、监视和骚扰美国校园的130多万国际学生学者，而且问题严重，在不断恶化，需要紧急关注。其中中国政府是头号威胁。自由之家通过访谈发现，美国大学既缺乏保护学生学者免受独裁政权持续威胁的工具，也缺乏对威胁的足够认知。由于缺乏体制支持，受害人往往只能独自面对跨国威胁。为何美国大学会变成中共镇压的灾区？美国大学在保护学生学者免受跨国镇压方面是否能有所作为？美国政府仍为建立安全校园做些什么工作？今天呢，我们请到两位嘉宾一起来讨论上面提到的几个问题。第一位嘉宾是中国人权执行主任周峰锁先生。周先生您好。陈先生你好。第二位是日本东京大学访问研究员潘家伟先生。潘先生您好。孙先生好。欢迎两位先生参加我们的节目。那么我第一个问题呢，我就请问周富爽先生，我看的这个报告啊，我有一个感觉啊，这个感觉是什么呢？就是北京啊，对这个美国的校园呢，实行了一种立体式的一种啊进攻。这为什么叫立体式的进攻呢？你看，是从教室到校园，再到网络监控，再到啊这个国内搞的这个株连的政策啊，它实际上是一种立体性的。那么如果用一句军事话语来说的话，就是美国的这个校园啊已经被共军给占领了。你觉得我这个印象对不对？非常准确。那么就是在过去呢，其实美国的校园就基本上是这种异议的一个禁地就是任何有异议思想的人在这边都会感受到重重的威压、渗透、监控。像最近很明显的就是在波士顿伯克利，吴肖雷去威胁伯克利的一个毕业生，伯克利音乐学院叫 Zoe。这是很典型的一个案件。然后 Zoe 他去学校，要求学校帮助，学校拒绝他。这也是美国社会中间这些各个大学99%都处在这样的这种状况，就是异议的声音发不出来，基本上是完全被中共渗透无论是从思想上，还是从现实这个线下的各种活动这些所以这是一个非常令人担心的情况。那我们以前也写过一个报告，这主要是关于最近这几年的这种跨国镇压，当然这只是其中的一方面那美国校园被中共所控制，不光是针对学生了，那像我们这些异议人士在美国的校园中间不受欢迎是一个常态比方说很多学校都有这个亚洲项目，比方说亚洲中心、亚洲系这样的，那么这些系基本上不谈人权问题像天安门这样一个重大的事情，绝大部分学校不会谈这些事情，不会，起码不会像别的话题一样被谈的那么多。那基本上是在思想意识上是受中共的控制，这是一个非常可悲的情况。所以那么这个这次异议之家一会儿这个很好的总结了。周峰锁先生，就是说我插一句，就是说你看了这个，你刚才提到波士顿大学这个波士顿的那个案件，那么在普渡大学也发生了一个案件，就是中国学生孔自豪因赞扬89/64事件呢而被这个同学举报，而且呢中国国内的国安呢随后采取行动。那么这个除了这个个人举报行为之外呢，还有
这个叫中国学生学者联谊会这么一个，在美国被认为是共产党的忠诚的这么一个组织，他不否认自己跟中国官方的这种直接联系。那么这样一个组织性的形态呢，也在美国大学里存在着。那么个人加上这样的一个组织，让很多学生啊都觉得非常的这个恐惧。那么林佩瑞教授呢提到，就是说他的学生在课堂上是不敢发言的。他为什么呢？因为他不知道这个课堂上有别的学生会不会跟北京去汇报，那么这些学生只有在课后才去找他去发表他们的看法，所以林佩瑞就对这种情况感到非常的奇怪。所以这种现象你怎么观察呢？是你的观察是什么样的，曾福寿先生？你说的很对，就是当然各地的学生会是一个直接的管道，学生会呢很多是拿领事馆的钱，领事馆一起办活动啊，请领事馆的官员来参观啊，等等，这是很常见。那其实这中间呢还有另外一个组织上的现象，那这个过去几年有一些报道，比方说所谓的中共的党支部啊，在海外学校中间有党支部，这个其实很多有可能是现在是私下活动，我们都不知道，但是明明就是讲出来的。过去几年就有一些很明显的例子，就是以这个中国共产党啊，在海外在校园中间学生中间有这种有组织的活动。那领事馆组织的活动呢有很多，比方说像有人跟我讲过，就是习近平的讲话啊，二十大等等，领事馆就会组织各个学校的学生来学习啊，等等，这是一种直接的洗脑和控制啊，而且非常有组织性的。那么，有一种悲观主义的看法，就是说，虽然这个报告啊，他说这个要解决这个美国校园的跨国镇压问题，但是呢，悲观主义者认为呢，这个几乎是美国校园从目前来看不可能解决的任务。尽管这个报告在说这个问题很严重，而且变得越来越严重。那么这个我想请潘家伟先生你来谈谈你的看法，就是说这个中共的跨国镇压是不是美国现在面临的一个无法完成的任务呢？就我也都听说，就是这个，我也就美国的学术界的朋友啊，就是我们虽然在东京大学里面去做研究，但是也都有听说在美国那边的情况，因为确实，中共那边的人要去的绝对是以美国为主，因为是最大的、最有影响力的一个国家，所以他绝对是很想去渗透在里面去影响美国的政策，这样的话也会带起对于其他国家的一些学者、学术界的一些影响。所以呢，我都看到的话是非常，听到他们讲的是非常担心。就是有时候我都刚才周先生说的，也不知道就是你在大学里面，譬如说有一些讲座或是一些课程里面，那个大学的教授或是一些学生，他们在课堂里面发表一些意见，特别有一些是针对批评中国政府的人权的一些记录啊，或是对于一些中国的政治问题去探讨的，那可能在课堂里面或是在讲座里面也有一些就是已经是中国里面派去的一些人来去听就是旁听或者是去参与当中，这样的话会引起大家参与者有一个很担忧的情况，也不知道会不会他们在那个课堂里面或是讲座里面讲的话会被这样的去汇报到譬如说中国大使馆或是到其他的一些中国的机关里面，对他们个人的安全会引起就是风险。所以我觉得这是绝对非常严重的一些情况，就像周先生刚才说的，也就像陈先生你点出的一些问题。所以这个绝对来讲的话，在学术界或是所有的文化界当中的也会有这样的担忧，这个是我从在跟美国那边学术界的文化界的朋友当中有了解到的。对，那么我们就从这个中国学生学者联谊会这么一个个案这个角度来谈啊。
那个它的英文字叫 CSS 啊 ，CSSA， 嗯。那么那个彭斯啊，这个在副总统任上的时候呢，2018年在哈德逊研究所有一个著名的演讲啊，他说呢，只需要看看中国学生学者联合会就知道了，这个组织在美国各地校园有150多个分支，这些群体帮助未在美国学习的43万中国国民中的一些人组织社会活动。当中国学生和美国学校偏离共产党路线时，他们还向中国使领馆报告。啊，这是时任的美国政府的副总统给他的一个评价。然后呢，美国的国务院说，这个 CSN 呢是受中共统战部管理的一个啊，中共的忠诚的忠诚的支持者。那么美国官方啊，对这个组织进行了点名和定性。但是从2018年到现在，这个组织在美国仍然存在，美国似乎拿它没有任何的办法。那么我想问钟副总先生，这个反映出什么问题呢？你觉得这个问题在什么地方呢？对，当然这个根本的问题呢，就是美国它有很多法律啊，保护人们啊结社的自由。那么在表面上看呢，这些学生会啊 ，CSSA 等等，很多都和其他组织一样，所以作为这样的这种社会组织啊，有这样的这种保护，那么就是从法律上要真正找到他们，比方说作为中共的这种代理人等等，可能就是有一定的难度。那么尽管我们都知道它的实质，但是呢在这方面呢，就是到目前为止还没有特别实质性的活动。那我们当然希望就是美国的有相关的法律，就是在中共在海外的代理人这个方面应该有一些比较特别的规定，就是比方说他们这样领事馆去汇报啊，从领事馆领钱等等，这些呢都应该是第一就是要求他们披露啊，第二呢就是披露之后，比方说要有专人对这种活动负责，那么以后我想啊就可以能够进一步的进行这方面的下去。但是也有比方说像加拿大麦克马斯特有一个大学，他们就是好像是通过学生议会的办法禁止了中国学生会啊，就是取消了他们作为一个独立学生会的这样一个资格。但这个可能跟具体各地的这个就是这种执行上都有一些关系哈、啊。那么当然就是这是一个很复杂的一个方面。从现实来讲呢，还有一个现在就是除了学生会以外，其实微信啊起了一个非常大的一个网上组织的功用。比方说这一次在波士顿的这个事情呢，就有很多实际上是在微信群里谈到啊，就是这种威胁等等，而很多人因为只用微信，那么在微信群里他知道微信是中共在监控啊，那么就在微信群里他就感到就是好像在中国一样，而其他的学生也会感到这样。所以微信群啊，微信甚至公众号也是现在控制美国一个很重大的方向。那像这些呢，就是美国传统的法律是不足以来解决这个问题的，必须有专门针对中共的这种渗透的法律啊。嗯，你像这个数字监控啊，这个美国社会本身啊，美国政府本身也面临的这么一个巨大的一个挑战。那么你刚才谈到的这个微信啊，美国也在想办法，但是呢，这个因为它的这个啊主要的管理的机构在北京。另外，这个它这个跨国战略还有一个很重要的手段，就是猪年啊。如果发生这猪年事件的话呢，美国实际上也没有办法。但是我们现在把它回过来看啊，就是 CSSA 是美国政府意识到它是有危害的，但是美国拿它没有任何办法的，是一个例子。另外一个就是说呢，就是美国这个刚才钟副首先提到，美国应该制定一些法律，但是我们知道美国是否在对付北京的跨国镇压这个问题上呢，开了很多次的啊听证会，但是相关的法律推进
那是非常的缓慢啊，甚至是杳无音讯。那么这个我们都知道，就是说啊，参议院啊有一个参议员卡丁啊说，我们不能够允许发生任何啊这种跨国的镇压。但是美国事实上，这个刚才这个自由之家报告很清楚的说，这是在美国的校园里每天都在发生的情况啊。所以说美国的法律也没有任何的进展。所以潘家伟先生，你怎么看美国的立法在应对跨国方面迄今为止的是不是无所作为的现象呢？其实就是应该就是要审视，就是这些法律本身其实有什么实际的效果，甚至有点像也是在其他国际场合，就像在联合国那边同样的都是差不多一些情况，就说也都说得很清楚了，大家都看得很清楚了，就是中国这些做法都是违反了很多一些国际的惯例，一些做法也都违反了一些美国的一些标准的一些做法，但是在惩罚方面的话没有说得很清楚，就是有什么实质的后果。所以我觉得应该就是要美国的政治界啊，还有就是学术界也都应该要比较要清楚一点去说明，就是应该要有什么实质的后果啊才有作用。不然的话只不过一些走过场，有点感觉就是走过场的去有一些政治家来去讨论这个问题，大家都点出这些问题，大家都知道这些问题，但是实际来讲的话有什么实际的后果，我们绝对是要看到这些实际的后果才会令到中国还有那些企业啊，就像那些就会有感觉到就是有绝对的一些压力，才是会有效的一些效果。不然的话只是会留在这个一个就是讨论的层面，经常都是几年以来都是看到只是讨论的层面，根本来讲是没有很大的力量去影响他们去改变的。所以我觉得这个在立法方面或是在行政方面的话，绝对是一定有一些很实际的一些操作出来，要给真正的一些后果一些压力才有作用。嗯，这立法和行政层面要有非常实际的一些啊这个规定出来，才会发挥真实的作用。但是迄今为止呢，很少看到这种作用。那么我们也知道，这个美国的搞了一个中国行动啊，后来那个中国行动就停掉了啊，受到了不少的这个批评。所以说有一些具体行动啊，也是不太容易出台的。那么刚才周副主任先生提到了这个学校啊，就是这个波士顿的那个啊跨国镇压的受害人呢，啊他去找学校里的寻求帮助，但是学校里面不给他寻求帮，没给他提供任何的帮助。这也是这个自由之家这个报告啊提到的一个问题，就是在这个跨国镇压之中呢，这些学校在里面发挥的一个作用。第一个是呢，这些学校缺乏保护这些学生啊的工具，也缺乏啊这方面的认识。那么这个美国前那个国务卿啊蓬佩奥啊去有一次想去 MIT 去做一个啊美国大学的里头的共产党啊这么一个演讲，后来呢就被 MIT 拒绝了。那么他在后来把这个演讲挪到了乔治亚理工大学，在乔治亚理工大学的演讲的时候，他就提到，他说呢，我的告诉你们，麻省理工学院没有兴趣让我到我们的园区来讲这种做这种演讲啊。他说那个拉菲尔赖夫校长暗示我的观点可能会侮辱他们的华裔学生和教授。这个是啊 ，MIT 的校长的这个担心。那么蓬佩奥接着说呢，我们不能让中共利用政治正确来对抗美国的自由，我们必须保护和推动它啊。我们绝不应该让所谓的种族主义或者恐华症的虚假叫嚣阻挡对中共活动的彻底曝光。所以说这里面遇到一个什么问题，就是说这个政治正确的问题呢，往往这个跟这个跨国镇压之间呢形成某种紧张的关系。所以我想听听周副所先生你怎么看这个问题呢？对，这个问题当然很明显，当然这是一个非常虚伪的事情，就是我们都知道美国的学校真正它的原因不是说因为他们想政治正确有那么理想主义，而其实是来自于中共的钱，因为在所有的学校特别有名的学校中间，这个钱非常非常的多，影响很大。那这是一个根本的现实，这也是这个问题的另外一面，就是很多的就是这种院系哈，接受中共的支持，甚至一些关键的专业，
特别是跟所谓的亚洲研究有关的，那基本上是绝大部分都很害怕啊，中共不给他们钱，或者他们没法去中国，这是一个基本的现实。当然，这种往往被包装在政治正确的这种口号之下。其实一个很明显的，我想最近有一个非常有意思的事情，没有发生在校园了，就是 Nancy Pelosi， 他在家里跟就是像那些去他抗议的人，那抗议的人打的标语说：“哦，中国不是我们的敌人。”啊，等等，就好像很理想主义的这个组织呢，叫 Code Pink， 是很非常左的、很著名的一个。那么，这种表面上以这种反歧视或者和平主义或者环保等等，这个已经被证明这样的组织啊，它其实是它的拿的是中共的钱。那么 Nancy Pelosi 说：“你们滚回中国去。”这个当时很多人也有争议，不少人就是我看到那些。无脑的一些美国人说：“哦，这个 Nancy 是一个种族主义者等等。”其实 Nancy 讲的这个话是很对的，因为这个组织呢，他是拿了北京的钱，就是他的总部虽然就是在北京这样的一个事情。可是呢，就是美国社会缺少对这方面的了解，而中共的渗透又非常的全面啊，伪装的又很彻底，所以就造成无论是像MIT 这样的学校。还是这种各种很多，特别是以环保这样的反种族等等这种名义上的这种组织来阻挠对于中共在海外跨国镇压的这种反击，这是非常可悲的情况啊。当然，这种呢，我想长期一下，现在看来就是它在形势在逆转之中啊，人们意识到这个问题。说到了这个形势在逆转之中呢，我们再从这个乐观的角度来看看这个对付中共的跨国校园镇压的问题，因为我们也知道，就是说波士顿的这个案件影响是非常大的这是一个，另外一个呢，自由之家的这个报告呢也提到了，你像这个威斯康星大学开始建立一些，就是说类似的这样一种这个对付跨国镇压的一种指导的一种指南那么还有一些这个学校呢，开始建立学生组织去对付CSA 这样的这个跟中共有关系的这样一个组织。那么从这样来看呢，是不是就是说在美国开始民间出现了一些有利于遏制北京的这个跨国镇压的一些新动向呢？潘家武先生你怎么看？我觉得就是在法院那边的话，就可能有一些比较令人有感觉到就是比较乐观的一些案例，当然是好的，但也要看是在美国的每个州也有可能，就是也要看他们是比较倾向于保守还是比较自由主义的比较多一点的一些州份是不是？他们看的话也会有不同的就是联邦的法院，不同的地方会有不同的一些判决的看法，所以虽然就是也有参考的作用但是也都要看是每个州它实际来讲会怎么做，所以也都会有这样的一个担忧吧。我觉得以后还要看的就是有一个好的案例，绝对是有鼓励的作用。就看其他的一些案例来讲的话，也都可以带来一些去思考的一些空间，但是也都需要在实际操作方面的话，能够比较有这个有系统性的，都同意的，就这个也可以参考这个个案以后，一起在每一个地方、每一个法院都有同样的做法，才会带来一个实质的后果。所以我觉得这个也就在美国司法界，这跟这个行政还有立法方面的话，也其实也都三方面的要一起要来做这个就是有监视监督的一个作用，才能够带来一个好的一个后果。所以我觉得这个是很需要很多方面不同的一些努力，才能够做到这个有实质的后果。不然的话，只会只是看某一些个案有比较好的一些后果，但是有其他一些个案来讲的话，会比较困难的，也说不定。
我们那个有一位 X 网友啊，叫华荣啊，他说这个北京在美国搞这个校园搞跨国镇压啊，那是因为美国太自由啊，也因为中共太无耻啊，不是美国的自由改变了中国，就是中共的无耻毁灭了美国的自由。所以这个刚才我们也提到 CSA 这么样一个有跟北京关系密切的这么组织在美国一直存在，而且美国当局拿他没有办法。但是呢，这个也有人建议，就是说你要利用美国的这个制度优势来做一些去制约他们。那么周峰锁先生，我特别想问你，这个因为你跟他们的联系可能比较密切，就是说你像啊，哥伦比亚大学的学生呢，在白纸革命之后呢，搞了一个白纸会；另外，在乔治华盛顿大学呢，成立了一个独立的中国学生会，叫巨火波托马克。那么这些新的这个种子选手啊，对遏制北京的这个由中国人自己来做啊，群体来做这个是遏制北京的跨国镇压，你觉得会发挥一些什么作用呢？对，这些当然是非常可喜的发展了。可是现在呢？就是我们很了解这些情况，都还是处在萌芽状态，一种地下党一样的状态，也是我们，试图通过各种方式来改变的啊。那么就是长期来讲，当然中国学生在海外，特别是美国校园，能够自由的组建自己的社团，能够自由发出自己的声音，实践在美国的这种自由啊，是非常非常重要的。那么在这方面呢，有很多事情可以做，我们也欢迎有志的年轻人来跟我们合作，我们会尽量提供很多的帮助。那我也了解到，其实除了就是现在公开的这一些，也有一些很成功的一些，现在不太了解，甚至处在地下党状态，还不太好公开的一些案例，其实都是有很多人有心人在投入琢磨有一些非常成功的做法我想以后呢可能会更清楚一些在这方面呢，我是谨慎乐观的当然包括现在就是 FBI 的打击那这次吴肖雷这个事情是第一个，我想这么多年我们知道的，就中国学生他就是因为威胁一个毕业生被抓起来，这是然后最近定罪这两项罪加起来就是说每一个是可以到5年刑期，是非常严重的一个事情。那么这些呢肯定会有利于改变美国校园的生态，所以这方面是可以乐观的。嗯，这个我们再看看我们的网友关于这个话题的一些点评那么来自推特的网友呢叫白月玲珑他说校园居然能够搞跨国镇压，美国政府都无能到了这种地步，也是匪夷所思你们说这是姚梅无耻造谣，还是美国政府无能另外一位说呢，美国是亡国了吗？当殖民地的吗？中国都能跨国镇压这是一个角度的观察，这个问题是对美国的一种批评和嘲讽。那么我们的油管网友呢叫 President 总统呢他说自由国家的言论自由呢荣辱不分国界人的言论自由，而且是哪怕来自独裁国家的人，这就很危险了，是个很严重的漏洞。那么这个另外还有一些网友呢，他另外一位就叫宣统他说吴肖雷间谍被抓被诉终止，如此嚣张，说明他的后台帮派很硬。那么首先要更正一下，吴肖雷定的罪不是间谍罪他是跨国盯梢之类的另外还有一项罪所以不是间谍。那么说明他是诉了终止所以说人家说他很嚣张，但是他后面有不有后台就不知道了。那么另外一位呢，这个叫 Chinese Perspective 呢，他说其实现在的学生在美国，如果他发表了一些言论跟倾向于共产党，其实原因很简单，在他成长的过程当中，就是中国大陆迅速成长发展，并且多项取得世界第一这样一个生活环境那么你要谈这些问题的话呢，我觉得没有人会认为这是跨国镇压绝对不会有。但是这个小有的时候说是亲共的言论呢，在美国肯定是言论自由是保护的，但是这个话题这种回应不属于跨国镇压里面的问题。
那么兰花说，今后只要在美国领土上出现任何中共的特务组织，美方一定要当机立断，对这些危害民主社会坚决予以取缔。啊，我觉得这个事情，兰花可能你有点失望了，这个比较难啊，这比较难。刚才周文锁先生也回答了这样一个问题，就是说这条有非常多的这个程序。好了，那么我们那个观众的这个点评呢，我们就念到这里。那么我们今天呢，第一个话题的讨论呢，也就到此打住。我要感谢我们的两位嘉宾啊，这个中国人权执行主任周文锁先生和日本东京大学访问研究员潘家伟先生参加今天的时事大家谈。我们两位嘉宾呢，在节目中发表的个人观点啊，都是个人观点，不代表美国之音。